臣背离叩见代王。起来说吧。谢代王。臣闻勾践君臣回国之后，范蠡突然不见了。一定是辞官而去了吧。范蠡一回国就接受了相国之职，怎么会辞官而去呢？那以你之见呢？臣想范蠡是个能征善战的将才，定是受了勾践之命，到一个隐秘之处重建三军去了。一旦越过三军重建，我吴国危矣呀。这是你的想法吗？是臣自己的猜测。贝里，寡人知道你平时对吴真凭实据的事情从不妄加猜测，今日是怎么了？这一定是伍子胥的妄测。伍子胥多次制造麻烦给寡人带来难堪，他怕寡人将其拒之门外，就指使你这个迂腐的贝离觐见寡人，是不是？大王，臣与五相国也是一片忠心呐。贝离呀，你快成了伍子胥弓上的一支箭了。大王，五相国的确是与臣商量过的，大王可以治臣之罪。不过范蠡突然不见了，不能不查呀。勾践回国以后的所作所为，不能不查呀。贝离大夫，寡人奉劝你一句，还是少与那伍子胥串通一气为好。勾践，你这个下贱的死囚，你还不起来备马遛马？你以为你到这里来是当王来的吗？你是来这里当奴隶的？你知道不知道？你这个死囚，你起来！再不起来，我就抽死你！起来！就做噩梦了吧。我看明天咱们还是搬出去的好。不，有噩梦我会更惊醒些。启禀大王，文种大夫求见大王。这个文种这么晚了还来？哎，我吩咐过的，不管白天黑夜，任何人求见都不拒之门外。为什么不见呢？请文种大夫稍等片刻。是。有请文种大夫。文清。大王，请恕臣深夜打搅之罪，只是情况紧急，不得不来请大王定夺。大夫请讲。禀大王，据半夜边关及时来报，吴国太宰伯嚭作为吴王夫差的专使，没有预先通报，就日夜兼程向我国都来了。何时能到？至迟今日巳时可到。据文清看，伯嚭作为专使而来，特别是来得如此之急，到底是为何事呢？据臣打听，伯嚭作为专使来我越国，是来查看代王回国以后有无谋反的迹象。相国太宰伯嚭驾到。小国之君勾践叩见太宰。哎，
伯嚭怎能受此大礼？啊，起来！小国之臣文种叩见太子。请起，请起。温大夫，久违了。啊，久违了，太子。太子，客馆已经备好，小国之君勾践陪太子先去欣喜。啊，这怎么使得？伯嚭乃使臣，按理应该先到月宫拜见代王才是。只是勾践的住所实在是简陋的很啊。再简陋，越王住的我就去不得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就是小国议政朝会的大殿了。哎呀，这种地方怎么能作为君臣议政朝会之所呢？那原有的大殿呢？原来的大殿早已破败不堪了。哎呀，这就是文大夫的过失了，为什么不重新修建呢？啊，小臣倒是未见大殿备下了百年楠木千根，只是小臣的代王他……太子，小国之君勾践想到仁慈的吴王的恩典，想到贵国必须有一座举世无以匹敌的宫殿，勾践准备将那千根楠木献给贵国，做扩建吴宫之用。是啊，难得越军不忘吴王对你的恩惠。啊，请。这又是什么所在啊？这是勾践理政兼起居之所。这不是按照吴国求是建造的吗？正是。为什么？这……哦，难道是为了不忘你们君臣被吴国囚禁的日子，你们在记恨代王？勾践不敢记恨仁慈的吴王，勾践住此求是是为了向吴王表示，勾践永远是吴王的罪人，永远是吴王的奴隶，永远向吴王服罪。哈哈哈，这么说我错怪你了啊。那好吧，我就在这里向你行使臣拜见国君的大礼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太宰对勾践君臣有救命之恩，勾践应该向太宰施感恩之礼。这更加使不得了。起来。这怎么使得呢？那就请太宰先到客馆歇息吧。啊，这倒不急。我来了这半日，怎么没有见到范相国呀？啊，范蠡到外地军营执行军务去了。那怎么才能见到他呀？勾践命他明日赶回都城来见太宰就是了。哼，这倒不必了，我到军营去见他。范相国与我毕竟是老相识了。只是军营营地遥远，道路也难走啊。我从那么老远赶到这儿来，这不算什么。那好，那就请太宰明日动身。不，即刻启程。范相国在哪儿啊？太宰，范相国在那里。范将军，范蠡将军，谁呀？伯嚭太宰来了，快过来见过伯嚭太宰。来了。他怎么变成这样了？
范蠡拜见上国太宰。啊，实在想不到太宰能到这荒山野岭之中来。是太宰执意要来看范卿的。范蠡实在不敢当。范将军，我以为你正在操练兵嘛，没想到你已然成了农夫，在此种地。太宰，敝国贫困，哪里还养得起军队啊？就连保证宫中大臣温饱也很困难啊。范蠡是奉我君主之命，带领残军老卒，在这荒山野岭之中开垦荒地，种些庄稼，以求弥补宫中粮食之不足呀。是啊，你们竟如此贫困。啊，是啊，目前越国还非常贫困。嗯，是啊，这也是暂时的，过些年会好的。太宰，车马劳顿，昼夜兼程，先到范蠡的军帐中歇息吧。还不必了，我这次来只要能见到范相国就心满意足了。告辞了。太宰，走好。请切。太宰，今日能在敝国宴请太宰，都是太宰的恩赐。只是菜肴实在是简陋得很，不成敬意啊。太宰，敝国虽然贫困，为了款待太宰，还是能备得起丰盛的宴席的。只是小国君主对大臣有约法三章，其中就有一不重彩，十不重位，即便国君也概莫能外，只好请太宰见谅了。作为一国之君，能如此节俭，真是令人钦佩。啊，勾践以寡酒一杯祝仁慈的吴王万寿无期，主上国太宰，我的恩主，仕途通达，侠寿永年。请，请，请，请。请太宰。太宰，内侍禀报，有四乡的饥民请求赈济，要见勾践，请太宰恩准勾践离席，由文种陪太宰继续宴饮。请恕罪，勾践失陪了。请。太宰，代王已去了，你我也可以轻松一下了。嗯，奴婢有幸来侍候太宰。哎，文种大夫，你可真是能臣呐！太宰是越国，也是小臣的恩人，焉能怠慢。太宰，小臣告退了。好，好，
你们都出去。是。哎，你们都起来，起来啊！来来来来，跟我来，跟我来，来来来来，来呀！虽然目前越国贫苦些，但向吴王奉之贡物，照常进献。这也包括给太宰的孝敬。今年第一批贡物，已随那千根楠木，于昨日由水路起运了。嗯，知道了。哎呀，太宰此一去，不知何年何月才能得以相见呢？这两国亲善，连国界都没有，相见并不难呢。是是啊，好，我得启程了。啊，哎，这可使不得呀！这是小国之君向仁慈的吴王摇拜，今后应当怎么办？寡人愿听文清的高见。嗯，大王，今日我虽已取越狱夫差，并诱使其大兴土木，好其国力衰减，然而吴国军队久经战场，尤其是伍子胥尚在吴国执政，代王不可急于复仇，轻举妄动啊。连大臣们都缺少口粮，那也太穷苦了。那就从吴国的仓储之中拿出些粮食赏给勾践就是了。谨遵王命。另外，那勾践还挑选了能工巧匠百人，上好的楠木千根，已是越国臣服之意。勾践果然不负寡人的活命之恩呐、啊。越国的土地本来是纵横千里，寡人已经还给他200里了。从今日起，那800里的土地也还给勾践吧。是。勾践，一个偏僻穷困的小国，竟能送寡人如此上好的礼物，哎，也实在是难为他了。大王如此仁厚，那勾践一定会感激涕零的。嗯，寡人所以这么做，也是为了越国的安定啊。越国安定了，吴越两国和睦相处，寡人就没有后顾之忧了。是啊，大王就可以面向中原，图谋霸业，称雄于华夏了。公元前484年，季夫差12年，齐国重臣陈成衡率兵讨伐鲁国，势如破竹，鲁国陷入危亡关头，天下诸侯为之震动。这对于一直梦想北上齐鲁称霸中原的吴王夫差来说，无疑是个千载难逢的良机。鲁国国君之使臣叩见吴侯。平身。谢吴侯。不知贵国国君为了何事遣你来见寡人呢？只因我国残暴的邻国齐国扬言要发兵伐我鲁国，齐国乃是万胜之国，而我鲁国只有千胜，一旦齐国发兵，我鲁国将无法抵抗，鲁国岂不是要灭亡了吗？我国君臣无不以为，当今天下只有强大的吴国才能援救我们，只有仁慈的吴侯才可以挽救鲁国将要覆灭的厄运。那么你们的国君要寡人做些什么呢？我国国君请求吴侯发兵伐齐，以救我鲁国，以吴国之强大，以吴侯之英明，定能大破齐军。嗯，这可不是件小事啊。寡人要经过深思熟虑
权衡利弊才能决定啊。吴侯如果战胜了强暴的齐国，救了鲁国，吴侯将与吴先王阖闾战胜楚国一样威震海内，这样就动摇了强大的晋国的霸主地位。齐国越国都不用说，都是吴侯的战败国，敢不臣服吴侯？而我鲁国感激吴国之大恩，焉能不大力拥戴吴侯？到那时候，吴侯如果向晋国挑战，晋国国君敢不把霸主的地位拱手让与英明的吴侯吗？嗯，时不可缓，机不可失，若鲁国君王被迫蒙降于齐，便合为一体，再加晋楚联盟，共谋吴国。试想日后吴国何以自保，吴侯何以自处呢？嗯，好，寡人即刻出兵。谢吴侯。大王，匡扶周氏称霸华夏，乃是我吴国几代君主追求的大业。如果大王真能实现的话，那将是我吴国之大幸啊。不过老臣还是有些担心啊，那越国勾践并非真心臣服，如果我们举兵伐齐的话，越国会不会突然来犯呢？哼，胆敢阻谏寡人伐齐者，杀无赦。大王，大王，那伍子胥并未放勾践之事而耿耿于怀，其实这却是千载难逢之机呀。大王正可趁齐鲁相争之机挥师北上，我吴国称霸中原的大业一举可定啊。大王若出兵援鲁，北可挫强齐，西可以胁于晋，南可控大楚和百越，可谓发一师而天下定，弹一鸟而百鸟惊啊。此战若是大功告成，大王的功业将超过历代先王，大王之名将永垂史册。大王是不是怕伍子胥从中作梗啊？嗯嗯，寡人怕他什么？嗯，他要再敢犯上，寡人绝不轻饶。是，伍子胥与背离这些老臣倚老卖老，常在背后议论大王，着实可恶。大王，您还记得十年前长秋官自杀一案吗？后来微臣查清楚了，长秋官死的那一天，武相国把他叫入府中，定是武相国要他毒死勾践，他被逼无奈才服毒自尽的。大王，不妨让武相国去齐国下战书吧。嗯，传寡人之命，武相国出使齐国，我军不日开拔。遵命。来人，在。传寡人之令，召背离进宫，在囚室马厩等候寡人。寡人听说，你常与武相国在背后议论寡人的长短。啊，臣焉敢议论大王？我与相国只是说些，我等。俱都垂垂老矣，不中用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这不就是牢骚吗？不就是说寡人我慢待了你们这些老臣吗？不，我们只是责怪自己老迈昏庸了。嗯，既然知道老迈昏庸，
为什么还要再三干扰寡人施政？啊？寡人问你，关于勾践，你们说了些什么？这只是忧虑。那勾践狡诈，怕他日后成为祸患。你等又没有去过越国，哪里知道实情？真是闲得无聊，异想天开罢了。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？马厩。你知道寡人为什么叫你到这里来吗？臣愚钝，不知为何。你知道这里曾经关押过什么人吗？战败的越国勾践君臣。你更应该知道，这里同样可以关押吴国的那些犯上忤逆的有罪的臣子。夫差的弦外之音不过是要警告我伍子胥就是了，让他说去好了。如果对吴国社稷有益，我伍子胥死不足惜。子胥兄啊，问题是你即便是死也阻止不了代王兴兵伐齐呀。是啊，吴国的危机迫在眉睫呀。相国，伯太宰驾临，说是来传代王圣谕的。来得这么快呀？看来夫差是真的想要我死了。代王谕命相国伍子胥为寡人之专使，赴齐国向齐国国君转达寡人的决议。寡人为匡扶周天子，为诛强救弱，为伸张大义，决议亲率大军讨伐暴齐，特此奉告。吴相国接到王谕后应立即启程，不得有误。臣伍子胥领旨。父亲，凤儿，你回来了。好，你坐下，为父有话要对你说。凤儿啊，为父要前往齐国给齐侯下战书，代王已经传谕了，为父就要走了。此行恐怕是有去无回。父亲，身为一国之相，这区区小事又何须父亲亲自前往啊？前一国之相去送战书已经非同寻常，何况此书隶属齐王之罪，显然是在极力设法将其激怒，用意何在？岂不昭然若揭吗？父亲岂能束手待毙，自入死地呢？那么以我儿之见呢？自古威邦不居，父亲何不远走他乡呢？走？为父能走到什么地方去啊？吴齐交战，若留在齐国，我又怎么对得起先王的恩典？去到楚国吗？昔日为父为报仇雪恨领兵破楚，我是无颜再去面对楚国的父老乡亲呢。要到越国，那奸贼勾践定会置我于死地。天下之大，
却没有为父容身之地。父亲，凤儿，在你祖父被诛之时，为父虽然心胆俱裂，可不曾淌过一滴泪水。父亲放心，倘若父亲惨遭不幸，孩儿发誓要像父亲一样为吾家报仇雪恨。吾儿，使不得，万万使不得啊！吾儿，你纵有此心，却没有此力啊。你母亲在世时，你再告诉我，凤儿体弱，一不要让她习武，二不要让她从政。她临终的时候再三嘱咐我，你一定要保住咱们吴家最后的一条根啊。父亲，您说吧，孩儿该怎么办？随为父一同去齐国。孩儿拜别叔父。啊、哦，哎呀，免了免了，来，让老叔看看。哎呀，老叔啊，怕是见不着你了。啊，好，子虚兄啊，请吧。吾儿，上车吧。嗯。回吧，子虚兄啊，你可要早日回来呀！相国多多保重啊，北林兄，你们也要多保重啊。走吧。这，这，多保重啊！回吧，叔父，回吧，回吧，叔父，回吧。多保重啊！吴国连年称霸四方，强取豪夺，国力也日趋强盛。如今夫差已有北上伐齐、称雄中原之心，不知文卿以为如何？啊，若如此看来，大王，夫差此举也是为了试探越国如今是否还忠于吴国，依臣之见，大王不妨将计就计，促成吴国伐齐，吴齐交战，吴国必胜，夫差下一步就要夺取中原霸主之位了，我越国就有可乘之机了，此乃强我弱敌的捷径啊。嗯，言之有理。嗯，大王，禀大王，据报吴王派他的特使已经去了齐国，向齐国宣战去了。啊，夫差已经向齐国宣战了。那特使是谁？相国伍子胥。伍子胥，他是坚决反对伐齐的呀。而夫差偏偏要他做向齐国宣战的特使，这倒是个怪事。也许夫差派伍子胥去有他的用意。嗯，如此说来，我们又有好戏看了。吴国专使伍子胥觐见。外臣参见齐侯。伍子胥，你可知罪吗？齐侯，外臣奉君王之命前来下书，不知身犯何罪？哼，你吴国无故兴兵犯齐，已属不义之举，而夫差致书寡人，言辞轻慢无礼，辱及先王，你伍子胥身为一国之相，岂不应该代替夫差承担死罪吗？
齐侯此言差矣。若说吴国犯齐，实属不义，那么贵国无故兴兵伐鲁于前，请问齐侯，这又该作何解释呢？我君王心存义愤，致书于贵国，难免有言辞过激之处。齐侯不反攻自守，却要问罪于一个异国来使，岂不是有失人君之道吗？来人！在。在。大王，大王，两国交兵斩杀来使，只怕要一笑于诸侯的。哈哈哈哈哈！给五相国赐座。是。齐侯，外臣不敢当。啊，相国，快请起。啊，谢齐侯。五兄，当今齐军是一代明君呐，五兄不负齐军美意。啊，哈哈，行。寡人久慕五相国之名，今日相国至此，寡人不胜荣幸。从此若得相国相助，齐国就是折损十万兵马，寡人亦无憾言。请问武先生何以叫寡人？相国请坐。齐侯请坐。齐侯，吴云如今是老朽之人了，不堪重用，只怕是要令齐侯失望了。吴相国是怀疑寡人的诚意吧？齐侯，想当年吴国先王去世之日，请武云终生辅佐当今君王，武云慨然成允。何况武云曾受先王之大恩，感不图报。今日我武云已是无用之人，但一诺千金。武云不愿做无信无义之人，还请齐侯成全。寡人若不放你归国，或是杀了你呢？啊，那要多谢齐侯成全武云的忠君之名了。可据寡人所知，夫差早已厌恶相国，相国此番回去，恐怕也是凶多吉少啊。是啊，生死有命，武云只求所作所为，仰无愧于天，俯无愧于地，除此之外我别无所求。保姆兄，小弟此次得以不死，全仗五兄相助，弟深感五兄之大德呀。子虚兄不必客气，子虚兄是弟敬仰的当今的名臣啊，今日得见深感荣幸啊。弟在贝离兄的书信中已获知子虚兄在吴之近况，弟身为五兄的安危担忧啊。是啊，古往今来为臣子的像帝如此这般境遇者并不少见。我伍子胥已经是快死的人了，死并不足惧，只可惜膝下尚有一未成年的幼子，是不忍让他为我无缘无故的受株连呢、啊，所以弟弃兄给以庇护。令公子的事，贝离兄在书信中已经讲过了，请兄放心，兄若不弃，愿把令公子留在我的身边，弟会像对我亲生儿女一样对待他。哎呀，包兄啊，真是侠义心肠，吾儿快来拜见你的义父。凤儿拜见义父。哎，
快快清醒啊，多关照。父亲，儿再也不能见到父亲了吗？怕是见不到了。父亲，儿再也不能回到吴国了吗？是啊，怕是一时半会儿回不去了。那孩儿不是无家可投了吗？啊，吾儿，你是要流落异国他乡啊？没想到啊，吾儿的命运竟和老夫如此相似。咱们吴家命苦啊，父亲。子虚兄，月有阴晴圆缺，人有悲欢离合，不要过于悲伤。我真没想到啊，我伍子胥戎马一生，经历过多少腥风血雨，见过多少生离死别，今日却动了儿女之情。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啊？是啊，子虚兄，该启程了。啊，吾儿，你要好好听义父的话，啊？嗯，父亲。